2024活力一起舞动第22届全国原住民族青少年及儿童母语国中组歌舞剧竞赛正式开始。米胡米桑塞金海纽大纳比玛，各位与会的贵宾，各位辛苦的评审老师，各位参赛同学，还有我们线上直播的所有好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我是纽可。好，我们今天的比赛呢正式要开始了。那在这个时候，我们先来欢迎今天与会的贵宾。首先先来邀请的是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我们的理事长陈佳梅陈理事长，理事长好。好，那这时候呢也要继续来欢迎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创会理事长廖国栋廖创会理事长。好，这个时候呢辛苦的评审老师我们也要一一的来介绍。首先是我们专业评审委员丹奈夫郑洛老师，老师好。再来是我们的苏庆元老师，老师好。紧接着是我们的嘎造一样老师，老师好。接着是我们的陈丽仪老师，老师好。接着欢迎的是我们安子斌老师，老师好。接下来呢是我们的族语评审委员，首先是来自泰雅族老师乌巴赫尤记老师，老师好。哇，接着是我们赛德克族老师川玉妹老师，老师好。紧接着是我们阿美族老师阿妹林兆玉老师，老师好。在所有的评审老师都介绍完了之后，我们的比赛正式开始。竞赛组别第一组，南投县立仁爱国民中学，使用语言别赛德克族都达语系，竞赛主题我是真正的女人，我们一起来欣赏，掌声欢迎。Bye.
手甲，摩诃都加纳达，吉亚能大西亚亚用跟大格西亚，马路啊马路啊！布布穆萨库西亚亚用哈，吉亚米亚吉达。Selamat dan musa dah ho. Kia, kami nuhai rutan sepiau kemelahan dehelan sepuan camas. Dehok tamangan obai. Wata da, kura sa, waya kia kena kerahan da rutan da jiai. Shhh, iya, mespalun nasi behengai rutan sepiau dehelan takata. Akai watan, senhi supaya nemekau tahu. Kerana mengusung lembaga kau kali, kia lembaga kau lundan sepiau, mengelah mepahan kalita. Malu. Ma malu pai ketan pala ni hamuya metuti hini, jima kata busunya. Nahari kas.巴莱圣诞节的，我海巴莱没有多钱，你敢不会付？一年圣诞那不会给什么个鸡啊？我当我把你给买包啥？那还有的我还个没海。你敢是假话了？我黑你。妈，你应该答应我。把伊哩买是打哩，让你讲时间无位去加，根本有怀物哩。你讲时间是能呼吸，那路木马路摆个鸟蛋。是不能搬来，就是这时间个东西弄，那个是可能没什么顾。你说娜娜是不能比个还，不然娜娜可不弄，根本本身是把路当指标，可让这马路搞歪你好。我大木摆木糊涂是马路开发了的，我木要搞乌干打呼。Iwan, Baswa, Ima, Ima lumba. Bukan barang su, bukan su, metuan baik keliti tak. Ni ganggu, kian denaku. Ia berlahan kali isu ngekuatan bendang hami. Wajah setiap bau ini mengerti semerutai. Isu kehakia seperti ketandan nama isu. Entua yaku, entua, isu hari. Wajah setiap bau ini mengerti semerutai. Wajah setiap bau ini mengerti semerutai. Iwan, kerana semua kau yang hoi.Ima, Iwan. Wah, tolongmu. Iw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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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ata, Iwan, Wata. Waku hana melawan hia kia mepahan. Iwan, tutui, tutui. Balamu. Entua wah, sayang baik. Entua, sentar entang aku balang kia.
ya lenau ta, santana ta malu ta, kuatan, mau tuai su. Ini huya. Meswai pupu, wahia yuangku, wahini, tenai peslama kiamia kahia ta. Kuatan, majibu nanu mia tahu. Iya, ni kan tahap oya kasayan. Ni kangkingan, sengkela amu. Iya, peskulau hia ta. Mia kaiwan ta. Mia namu ta. Wah, ini berdatang dah Iwan ni. Ketan ya ku uzi wa. Malu tak? Usan dah hari temaya kaya mupa. Masanami temaya muri. Isu. Isu. Cita. Nama lemah isu. Nama lemah isu. Menghuai su pala jia cita. Nasi uhuai isu ta, nekamu ni sekali kapalan ta. Ini huya. Kelak umu sayang ta busupai, kelak hami sembalu ga waya ta setiap. Wata su mekerijin bai ta iwan. Muta ka netaan ni ta. Sokya, suku ta dengan melawan muyas mi mutu wawapa. Malu ha? Oi, subuh tamu yas kenapa? Kerindingka Iwanda, waya uli mendena wata sendiam balawai. Hiti, ia sekeni wa membahan lemengau untuk namuka tenimun. Terima kasih Ren Ai Guo Zhong 带来的演出。接着进行的是第二组，南投县立埔里国民中学实用语言别。泰雅族赛考列克语系竞赛主题泰雅族射日传说剧情简介泰雅族的传说中最为人知的就是射日传说以前天上有两个太阳导致人们的生活困苦为了解决这个问题
派出了部落的勇士要将太阳射下来。几经波折，最后终于完成了任务。从此世间有了白天和夜晚的分别，万物欣欣向荣。普里国中为南投县普里地区的三所国中之一，族群以赛德克族以及泰雅族为主，并有少数的布农族、少族、邹族等等。以原住民族为主要招生对象的原住民族舞蹈社，强调透过原住民族传统舞蹈以及歌舞剧表演的方式，让孩子对自我文化的深入了解还有认同，借此建立原住民族孩子们的自信。我们一起来欣赏普里国中带来的射日传说，掌声欢迎。Lucky Lucky Moon。Thank you.
Kawas pinghegenya maku ini saku dehuyai deho adu nalia kasa nanu si saku berdina mola nanu bosadala baku makula sonsu nanu bi musa siki saking melekas pegelangmu panga pingkutu laki cipo adu ini nahabu waki kasa lu lema muhukin melekas kasa luka Musa, sa'in laki, jipo kasa siung amu, waki kasala. Nanu alas laki maku ka, lo kaki, oyai balai hetaku mamu waki kasa. Au. Jawa, wajah kasar, ia lehok ya, beri dong. Ini, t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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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 muah. Ini, toh ya, beri dong. Ini, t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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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a, muah. Kalau kah, tamaluji, ia tanyang, singau hong, kalang, tala, sita, peskunimu, waki kasar. Mr. Ha, Udu Balai La, Kahun Gya, Lega, Maki Sasanki Kebaya La. Oi! Nanu Ayan Ha, Tehayayin Balai Pahuda Wangi Kasasta! Woo!
普利国中带来的演出。接着进行的是第三组，桃园市立八德国中，使用语言别阿美族海岸阿美语，竞赛主题把奈县公祭。乌米达别纳尼把奈，阿美族是母系社会，早期都是由男方入赘到女方家。阿美族女孩会去心仪的男生家，或者是由父母挑选好的男生去献殷勤，帮忙工作，让对方的家长可以同意双方的婚事，称之为米达别献公。此歌舞剧就是阿美族少女把奈奉父母之命去嘎造家献公，求取对方父母同意婚事的故事。八德国中是一所位于桃园市八德区的公立国民中学，在112年度曾经获得桃园市学生舞蹈比赛的优等，全国学生舞蹈比赛优等，桃园市说唱艺术比赛特优，以及第13届原住民族语戏剧竞赛桃园市初赛第3名，也是桃园市历史最悠久的国中之一。我们一起来欣赏八德国中带来的把奈县公祭。哎呀
说，隔壁路改多。嗨，巴奈。嗨，嘎早。妈咕哩啦哇哇，牛郎干啥？
aku di suanan kuni ahang gaji Oh aiye ayo ya iya na ayo Oh aiye ayo ya iya na ayo Oh aiye ayo na Oh aiya haiya na oh hai Oh haiya Iya na ayo Kamalo itini, umaan ku lamasaw, iayaw, ilagu, bilalang liyam iti suanan. U pihabinang tutaya atu, pagalili ay a faluto numisu. Taha, matini, mahabinang tutana numisu. Malatah kulalu numisu ajikacaw. Mihaja ay tu kami, amisabaloh kamu.Yo, hi, yo, hi, yo, hi.我们今天国中组的歌舞剧竞赛呢也告一个段落了，我们给自己也给所有的队伍掌声鼓励。哇，把所有的紧张跟压力后都宣泄出来了。那这个时刻呢，压力我们要交由中间的评审老师们。好，那这时候呢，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将评审老师的评分表回收，那现场要来统计分数，最后在成绩揭晓之前，我们会由每位评审老师好来进行签名跟确认，那紧接着呢就会颁发歌舞剧的竞赛成果了。好，那在进行评审作业之前呢，好，我们的活动可以如此的丰富哦。在这个当中呢，我们要感谢许多的指导还有协办还有赞助的单位哦。好，那首先呢，我们要来谢谢指导单位原住民族委员会，谢谢赞助单位教育部、文化部、卫生福利部、社会及家庭署、农业部林业及自然保育署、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内政部国家公园署、太鲁阁国家公园管理处、经济部水利署、
内政部国家公园署玉山国家公园管理处、中华民国交通部公路局、台湾电力股份有限公司、台湾中油股份有限公司、台湾自来水股份有限公司、台湾国际造船股份有限公司，谢谢协办单位桃园市政府原住民族行政局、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新北市政府原住民族行政局、新北市政府文化局、台中市政府文化局、财团法人桃园市原住民族发展基金会。我们掌声谢谢以上所有单位长年以来的支持以及陪伴，谢谢。啊，我想大家都很期待哦，接下来的这一个荣耀的时刻。那在进行颁奖之前呢，我们要来邀请今天的专业评审啊，为今天这整个竞赛呢来进行讲评。我们来邀请安子斌老师为我们讲评，掌声欢迎。很好，后面的掌声听不见。阿伯伯，你用歌手把岁月啊、胸怀呢、老远的来赏识。大家好，我是来自阿里山的周族，那目前是在东华大学的原住民族乐舞艺术学士学学生担任老师。那今天很荣幸担任我们一起舞动国小组跟国中组的评审哦。那今天我们是不是三队的同学们、老师们给自己鼓励一下，辛苦大家了。我知道最近应该都是适逢这个学校的期末考试哦，所以好像看起来三个学校的精神都没有展现出来，是不是在现在展现给我们看一下好不好？哇，如果刚刚的气势有这样子哦，应该那个成绩会不太一样哦。好，首先呢，我们就针对我们今天国中组的部分哦，来做一个讲评哦。首先第一个我们想要提醒大家的是这个好像是每一年这个同学们都会犯的一个错误，就是在舞台上如果你是戴耳麦的同学请不要讲话，就是我们常常会听到很小声的讲，可是其实我们整场都听到你在讲什么所以这个记得戴耳麦的同学，因为在舞台上你的耳麦常常是开着的，所以尽量不要有出现说话聊天的声音。再来是这个是可能在关系到平常训练老师们或者是我们的教练们呢，在带领我们的同学们训练的时候可以有一些提醒那我相信在训练的时候的这个模式呢，可以造就这个所谓的熟悉度那这个熟悉度也会让大家在舞台上可以有非常的自然的呈现所以很多的不自然就是因为不够熟悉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大家可能对于自己的剧本或是对于在这个舞台上要呈现的角色不够的熟悉，所以呈现的不是这么的百分百所以非常的可惜。那另外就是在编这个舞蹈的这个舞台歌舞剧也好舞台剧也好的时候，其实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所谓的这个连接每一幕每一幕之间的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其实常常看到这个幕跟幕之间隔太久或者是暗场太久的时候，其实会让整个这个剧码的这个情绪断掉就没有办法连贯性，这是也是很可惜的。就整段幕其实是非常 OK 的一个戏剧但是因为这样的情感断掉的关系就是可能会造成分数上的一个变化。再来是我们要谈的是我知道我们身为原住民族就是特别是文化方面或者是这个大家使用这元素方面，很多是从这个传统的这个文化发想而来那因为我们现在的生活跟过去传统已经差很多了所以我会习惯讲这个劳动的身体或者文化身体跟过去是不一样的，但是我们常常在呈现传统的生活模式的时候，常常会用到这种所谓的砍草啊，或者是农忙各种的生活的方式。好，可是其实很多人都已经没有这个经验，或者你的身体根本不习惯，
所以做出来的动作就很别扭哦。所以可能在训练的时候，老师们可能就要再去重新的思考一下，怎么去编排这样的一个传统生活的方式哦。不然，在舞台上看起来就这个好像怪怪的。那以今天来说，有泰雅族、赛德克族跟阿美族哦，我们台湾16个族群，每一个族群其实包含他们居住在海边、山上或者纵谷，好，都关系得到他们的生活的态度跟他们生活的身体，好，所以同一首歌或者同一首舞蹈，可能在同一个族群、不同部落就有不同的表现的方式，好，我相信这个可能可以大家去思考一下。那再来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族群跟部落之间的这个所谓我们举例来说好了，譬如说这个。在阿美族的部落里面，我们这个泰巴郎部落跟这个我们的海岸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封滨的港口部落来说，他们是属于一个同源的部落。那同一首歌在海边就有不同的表现形式，在纵谷里面也有不同的表现形式。哦，我希望这些东西可以让我们的孩子们可以更多的学习，然后认识自己的文化之外。也要记得，这个是我们的特色，我们自己部落、我们族群的特色去展现出来。那其实我今天还蛮欣慰的，因为，在巴德国中的身上，我看到非常传统阿美族的身体的呈现，我们给他们掌声一下，好不好？但是就是很可惜的是，这个在舞台上，我们其实很着重这个阿美族这个脚步的声音哦，可是在这个。那个阿美族跳舞的时候，通常会很自然而然都会有这种声音。可是我们今天在很多的队伍里面，其实都听不太到，哦，就是这个精神或者是与这个土地的连接还不够哦。那最后呢，其实就是我们要讲的，就是族语的活化。我相信主办单位要办这样的一个比赛哦，其实更希望是大家自然而然在舞台上讲族语哦。所以我希望大家未来能够参加这个比赛，或者是在练习主语的时候不要用死背的，因为这样子会 很僵硬，很没有那个族群的文化特色，能够自然的流露出来讲述这个主语的话，我相信我们的主语才会活化，才不会慢慢的凋零死亡。谢谢大家，阿贝贝。谢谢，我们谢谢老师，请老师留步。好，请老师留步，因为我们接着要请老师为我们来颁发今年的勇士奖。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请老师来大声的念出获得勇士奖的是南投县仁爱国民中学潘佑翔。啊，恭喜！恭喜潘佑翔，恭喜！恭喜！获得我们勇士奖的同学，哇，恭喜恭喜！很嗨哦，可以获得我们的奖杯，还有奖金2000元。好，我们往左边一点。好，看前方的摄影师。哇，我们仁爱国中的同学哈，为我们的勇士哈高声的欢呼，谢谢。好，好，老师在留步，还有公主的部分。来。我们呢要请老师为我们公布今年的公主奖落谁家。南投县仁爱国民中学吴宇杰同学。哇，恭喜。哇，恭喜恭喜，我们的公跟勇士同时出现在我们仁爱国中。哇，公主好漂亮，恭喜。好，一样可以获得我们的奖杯以及奖金2000元。哇，非常非常开心哦，我们来自南投县立的仁爱国中，往左边一点，往左边一点。好，恭喜恭喜我们的同学。好，谢谢同学，也请老师回座，谢谢老师。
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邀请到的是中华民国原住民知识经济发展协会理事长陈佳美理事长，要来为我们颁发接下来的奖项，掌声在哪里？好，掌声持续哦，因为我们接下来要颁发的是最佳剧情奖。好，这边呢，我们先派一位代表就好了。好，剧情奖派一位代表。那等一下，理事长，等一下，我们先不要给大家看到，因为我们想要听听理事长说话，给我们鼓励一下，好不好？我们来掌声请理事长为我们说说话，谢谢理事长。谁落奖落谁家？那就有机会了。这个剧情奖呢，是要给我们最优秀的老师，对吗？谁是导师？谁是制作人？所以我们用掌声谢谢我们的老师。不要再吵了。我们用掌声来谢谢我们的老师，好不好？谢谢老师，用最热情的掌声谢谢我们的老师。你们是最棒的哦，因为真的老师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他可以让你们在舞台上尽情的挥洒，然后展现文化，然后唱自己的歌，跳自己的舞的同时，老师在背后一定是有他最大的功臣，对不对？对。因为老师除了要当导演，也要当制作人，也要做道具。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样的角色，老师有没有？对。老师，哎，我们请老师，三个学校的老师请起立好不好？老师在哪里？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哦，谢谢老师，太热情了。好，那个就不多说了哈。经历了这个三个队伍的演出，不管是阿美族也好，不管是南投的，啊，哦，仁爱国中，哦，还有我们哪里？你们比刚刚八个队伍还要热烈呢。好，直接就唱名了。母语歌舞剧国中组的最佳剧情奖，桃园的八德国民中学。恭喜我们派一位代表上台，恭喜。恭喜。我们获得最佳剧情奖的学校可以获得奖杯一座以及奖金5000元整。好，我们看前方的摄影师，好，往左边一点， OK， 好，辛苦我们的老师哦，好，有这样一个殊荣，好，获得我们最佳剧情奖，恭喜八德国中，恭喜。好，我们请理事长留步。好，接下来要颁发的注意咯，好，是我们季军奖的部分。那如果念到名字的学校，我们欢迎全员上台。那要特别注意，因为阶梯比较长，所以不要用跑步的，我们一定会等你。好，那就请理事长为我们公布季军的学校。我们今天的国中组有几队？三队。三队都会入榜，对吗？对。想要季军的是哪一位？都没有人哦。好，好，直接唱名了。母语歌舞剧国中组季军。恭喜！
获得奖杯一座以及奖金3万元整。恭喜我们好2024国中组歌舞剧竞赛的金句，来自我们南投县立的普里国中，恭喜！哇，我们非常的好，很棒哈，有这样子的一个掌声，好，谢谢，也恭喜我们的普里国中。好，再次的恭喜。好，谢谢，我们请跟着工作人员的指示。好，谢谢我们的理事长。好，那我们请我们创会理事长刘布。好，那我们接着呢要颁发的奖项是亚军的部分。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廖创会理事长还等一下，因为大家很想要听听在22年前活力一起舞动是怎么产生的呢。啊，非常感动啊，看到这么多的学校一起参与母语的推广。这个活动呢，在22年前，我刚刚当立法委员的第二年的时候，这个历史讲一下，故事讲一下。有一个好朋友，他本来就在做原住民的相关活动的文化母语的推广，他叫根智优。我不晓得各位认不认识这一号人物哈，因为他在媒体这个部分呢，做了蛮多的工作。那么有一天，他来找我，说他很想用赛会的方式来推广我们的母语跟文化的保存。那么我一听啊，就刺到我的心里面，因为我各位可能不知道，我是医生，但是22年前我转业参选立法委员，就一直连任到去年，到我退休为止哈。他的这个提议呢，真的刺到我的心里面，因为我发现我们的原住民的母语跟文化流失得非常的快，因为大部分的年轻人呢都到都会求生求职，但是一旦呢进入这个大洪流以后呢，自己的文化就忘记了，自己的母语就不会讲了。所以当时我就决定要办这样的一个活动啊，很高兴有政府，特别是原民会这个部分呢，大力的资助，他们也感受到母语文化的传承的重要跟保存必须要付出，所以我们就开始办了活动，一直到现在为止没有停止。我期待的是我们年轻的一辈，各位同学，我不知道你的母语有学到10%哈，有没有10%我不知道，有没有50%恐怕没有，更不要说70%-80%。这个是我们大人要承担的责任。今天这个活动就是在成就这个责任哈。我们现在就公布亚军母语歌舞剧国中组的亚军。南投县立仁爱国中，恭喜恭喜我们南投县立仁爱国中！哇，我们仁爱国中呢，好用这样子的一个牵手的方式，好来到舞台上，好要小心哦，好要小心，注意安全。好，非常的开心哦，享受这个属于你们的荣耀时刻。仁爱国中，我们可以获得奖杯一座以及奖金50,000元整。好，那我们这时候呢，好，也请我们的理事长，好，理事长好来到台上，跟我们一起来为这个荣耀的时刻留影。好，我们看前方的摄影师。抢位置哈，不然大家看不到你们哦。好，来看前方摄影师。
们廖创会理事长呢，好，再一次的留步。好，对，我们请我们理事长稍候一下哈。那接着呢，我们要来公布的是今年的冠军。哦，有可能会从缺，对不对，理事廖创会理事长，也有可能的哈。好，我们来听听。这个学校在推广母语跟文化这一块呢，自力甚深，我所知道的是这样哈。他是桃园市八德国中，恭喜，恭喜！得到奖杯一座以及奖金80,000元整，请我们的理事长也到当中，跟我们一起享受这个荣耀的时刻。好，好，大哥，这样可以吗？老师需不需要一起上来？摄影师，恭喜冠军，来自我们桃园市立八德国中，恭喜！好，等一下，我们请留步，来，我们请所有得奖的团队来到当中，跟我们一起留下2024火力一起舞动国中组的我们竞赛的合影。请注意安全，不要推挤，不要推挤。哇，你们怎么比国小的学生还要难控制啊？好，来，注意安全，好，注意安全。好，不要挡到后面的同学哦。摄影大哥 OK 吗？好，不要挡到后面的同学。好，来看大哥来。耶、yeah! ！来，活力一起舞动，赞不赞？赞！原住民棒不棒？棒！呜呼！谢谢大家，谢谢。活力一起舞动，今天的赛事成功。在这里要提醒大家，6月28号晚上7点，我们会有总冠军的成果公演。也要提醒所有的好朋友，在回程的路上一切平安，也别忘了携带您的随身物品。祝福大家，也谢谢大家的参与。6月28号晚上见喽。